娘，您别怪王爷了，是女儿没福气。宁宁，你为什么这么傻？本王发誓，入府后绝不会让他们越过你去。好，你好好歇着，我这就去。好。宁宁，这苦肉计未免太伤自己。不让他疼到骨子里，他怎么会觉得我受了天大的委屈？接阿衍入府，不过是把猎物关进底下，看着那对母子如何一点点变成我的妻子，最后被你亲手踩进泥潭。王妃娘娘，求您给我们母子一条活路。谁放他进来的？拖出去！王爷，你不能不认我们的儿子啊！你个狗东西，敢背着我女儿养外室！贱人，谁准你抱着野种到正妃面前耀武扬威？打够了吗？打够了，就把他抬进府。毕竟王爷的骨肉流落在外可不成体统。至于他，既然夫君要了人家姑娘的身子，就进府给我当妹妹吧。娘，何必如此？合理！宁宁，你现在就跟娘回扬州，那个周姨就是个畜生。当初她怎么跪在我面前发誓的，说这辈子只有你一个女人。结果呢？你在屋里拼命生孩子，她在外面养外室，连私生子都弄出来了。这种烂货，你留着她恶心自己吗？娘，权势、富贵，你女儿如今都有了，我管她养人做什么？宁宁，你忘了我是怎么教你的？男子纳妾就是不忠，你难道忘了你爹的下场吗？我怎么会忘？4岁那年，父亲背弃誓言，娘毁了那女子的容貌，还趁她熟睡时踩断了她的子孙根。和离书签了，否则这些证据就会出现在御史大夫案头。你竟然在书房搜这些！我是你夫君，你若毁了我，你也没好日子过。夫君，从你背弃誓言在那外室床上纵情时，你就不是了。在这大周朝，女子病逝在后宅的方法有千百种，我若不拿捏住你的命脉仕途，怕是等不到今天就已经成了你嘴里的亡妻了吧。沈侯爷，从今往后山水不相逢。宁宁，乖，娘要先走一步了。娘不是不想带你，可娘现在一无所有，得下扬州去干活赚钱。娘，你会回来看宁宁吗？你现在是这老货唯一的孩子了，他就算再畜生，为了这一脉香火，也不会对你不好。你且在京城吃好的穿好的，等娘赚够了钱，你要是不想在这里待着了，娘就带你走。
我遗传了母亲的美貌，却没遗传她的诗情画意。在这满京城的名门闺秀比试中，我博不来才女的名号，倒落了个第一美人的虚名。可比起绣花，我更爱这算盘珠子里的乾坤。放下！一个侯府嫡女，整日里拨弄这些商贾之物，成何体统？父亲息怒，女儿不过是帮家里核对账目。核对什么？你是想像你那个娘一样满身铜味气吗？父亲不喜欢我看算盘，后来我才知道，我那获罪的外祖父曾是户部侍郎，拨弄算盘的一把好手。父亲忌惮我娘的精明，更害怕我长成另一个他。你娘最近在扬州，身边可有新人？那些送货的、跑船的，可有缠着她的？父亲若想知道，何不亲自写信去问？胡说八道！我恨不得这辈子不见那个疯女人。沈氏，你又来做什么？宁宁已经及笄，她的婚事我已经定下了，是翰林院的一位老实后辈，下嫁才是稳妥。我呸！沈侯爷，你在这京城混了这么多年还不懂吗？老实人最阴了，一旦翻脸，比伪君子还毒。那你想怎样？我的闺女要挑一个她喜欢的，也喜欢她的，上嫁下嫁都好。你爹虽然废了，但还有权，老娘有的是钱。我们要保她顺心顺意过一辈子。好，好，好，我管不了了，随你们去。冤孽都是我的冤孽。宁宁，娘想留你到18岁，到时候你慢慢挑，挑个能一生一世守着你的。在这个时代，只有握在手里的幸福才是真的。娘，宁宁知道，母亲想让我过得顺累平安，她以为有了钱和权就能换来一世安稳，可她终究不是这个时代的人，她不懂，只有站在权力的顶端，才能不被任何人主宰。娘追求的是情，而我追求的是位。我们要的从来不是一种东西。先皇幼子当今圣上亲弟弟，受尽恩宠却不威胁皇位。新帝继位后圈禁了其他有野心的王爷，唯独对他厚爱有加。这棵大树，我沈宁攀定了。沈侯爷、沈夫人，本王心悦沈姑娘已久，今日特来提亲。沈侯爷、沈夫人，想必沈姑娘也不会拒绝本王的诚意吧？我们家有祖训，若是娶我们家的女儿，夫婿不得纳妾养外室，更不许与旁人有孩子。狗屁！你又胡扯！我们侯府什么时候有过这等祖训？沈侯爷，你自己发过什么誓，又付出了什么代价？难道忘了？沈夫人，这大周朝从未有过这样的先例，本王贵为亲王，这要求未免太过无礼。王爷既然觉得无礼，那便请回吧。望王爷早日觅得佳人，臣女不远送。王爷，京中传言沈姑娘正在与翰林院学子议亲，婚事将近。议亲？那沈宁这辈子只能是本王的。来人，备好东西，明天再去一次沈府。若娶沈姑娘，本王不会再有其他任何女人和子嗣，此生此世唯你一人。真的答应了。宁宁，他为了你竟能做到这一步。王爷的深情，宁宁铭记于心。这一刻的周景和当年的父亲一模一样，唯一的不同是，当初的母亲恣意热烈，她真的相信了未来的夫君，而我一字不信。既然是圈套，只要猎物钻进来就好。至于誓言，谁会在意谎言的保质期呢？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，礼成。宁宁，这王府的日子虽舒坦，可终究是皇家，上家吞针，你公婆虽不在了，可上头还有陛下盯着，你怎会有真的好日子过？母亲，您实在不必担忧，您女儿过的一直都是好日子。我知道自己要什么，这条路是我自己选的。娘娘，快看，我从街上带回来的，酸甜正合适。周景，倒真不像个皇家子弟。宁宁，这别院的花比京中开的艳，往后我常带你来散心。等过些日子，咱们去城郊摘桃，再去江边泛舟，把京郊好玩的都逛遍。嫁入王府的日子比我想象中更舒服。
周易是个会享受生活的人，待我疯玩疯跑，心地又对他厚爱有加，这种日子连我都要以为我会一辈子这么顺利下去。王妃娘娘大喜，陛下说了，荣安王府守天子嗣，乃是皇室大吉，这些头面药材，请娘娘务必收下。宁宁一定是女儿，生个像你一样的，漂漂亮亮的，跟雪团子似的，我准要把她宠上天去。王爷，你那些武将同僚要是听见了，又要冲您吹胡子了。他们那是嫉妒，生了女儿藏得跟什么似的，我豆豆都不成。等我自个儿有了闺女，天天领出去缠死他们。菩萨保佑，定是个女儿。王爷，您可知道您这一年都养死了多少条锦鲤？没有啊，那鱼都活了快1年了，就是时而胖时而瘦的。我还纳闷这鱼怎么还会变戏法呢？你想过奇怪，就没有想过是你夫人我每日让人偷偷去把撑死的鱼换下来的吗？怎会如此？我明明每天都喂得饱饱的。一条鱼，你每次倒那么大一瓢鱼粮，它能不撑死吗？它不是变戏法，它是换了一代又一代。看来我得好好和他们取经，学学如何养孩子了。夫人，天色已晚，我们回房吧。彼时新婚燕尔，真情难能可贵。我看着他为了一个不确定的女儿去求神拜佛，去钻研食谱，在那一刻，我突然觉得，或许这世间真有例外。我曾以为我这辈子只信权，可看着周静，我竟在不知不觉间动了心。这颗心跳得让我有些惶恐。王妃，急报！宿州爆发瘟疫，陛下焦头烂额，王爷亲自请诊前去治医。怎么可能？王爷，你要去苏州，那是瘟疫，会死人的。好了好了，别哭啊。皇兄待我恩重如山，如今正是他需要人的时候，我不能不去。可你没处理过这些，那是地狱。宁宁，别怕，皇兄答应我了，只要我解决宿州的事情，咱们闺女一出生就封她做大周朝唯一的朝和公主，有封地，有府兵，谁也欺负不了她。宁宁，等我回来。丫头，爹去给你正公主名头了啊，你可得生得漂漂亮亮的报答爹，像你娘一样，懂吗？若他死在宿州，新帝会补偿我的孩子。我守着王府，一生荣华，这本就是我谋划的高价之路。可为什么我现在的心竟然疼得像被生生剜去了一块？你终归才16岁，再清醒也容易动心，脑子都没发育好。娘，您在说什么风凉话？周瑾在那边生死未卜，这些古籍没用。让我想想，我当年刷到的那些医学科普帖子是怎么说的？好像有大蒜素，还有通风隔离。那我们试试吧，娘。王妃，急报！王爷在宿州染上瘟疫了。贝马，我要去宿州。你疯了！你怀着孕，这里的医疗水平这么差，你想死在路上吗？娘，我有药方，我不会死。我必须保住周瑾。这一胎还没落地，我需要一个父亲，一个战功赫赫的王爷，才能守住这泼天的富贵。我不管这些，你是我的女儿，我只要你活着，其他的我管不着。若今日是你出事，他只怕跑得比兔子还快。娘，年少慕爱，
是本能。娘，这些话是骗你的。我早就想好了，我这一胎必须是龙凤胎，王府的一切只会是我的。我赶到时，他真的就只剩下最后一口气了。若是再晚来半日，我便只能在那堆乱葬岗里寻他的尸首。周姐，你怎么敢把自己弄成这副样子？宁宁，我定是烧糊涂了，怎么瞧见宁宁了？她在王府里。周姐，我在这里，张嘴，喝药。宁宁，真的是你？不是吗？王爷，我想你了，就带人来找你了。是宁，你疯了！你怎么能来这种鬼地方？你肚子里还有孩子！王爷多虑了，好歹我也做了你1年的王妃。若你真死了，我守一辈子寡，享受你的荣华福贝，总得先来看你最后一面，确认你是不是真咽气了。你这小娘们儿，你他娘的比爷们儿还爷们儿！往日里我总以为你是个要人宠着的娇娇女，我真是瞎了眼，小看你了。我周静这辈子娶了你，值了，便是现在死在这儿也值了。胡说什么？你可不能死！你若死了，将来谁给咱闺女取名字？谁领着她去缠死那些武将老匹夫？沈宁，你给爷记着，我周静要是活下来了，要是以后对你有一丁点不好，我就不是人，我就该被千刀万剐。王爷，我记下了。值了，沈宁这一辈子算计人心，唯独这一次我赌上了性命。周氏，看在你这一颗的真心里，我便许你岁岁年年。少年夫妻情深意重，此时此刻万金不换。宁宁，大家都说女儿像爹，我以前还不信，现在看着我这闺女，这大脸盘子真是跟我一模一样。王爷胡说什么呢？女儿家皮肤娇嫩，以后长开了定是倾国倾城，不许您这么嫌弃她。好，好，好，夫人饶命，我不说了，不说了。咱闺女天生丽质，是我大周朝最好看的公主，比她爹强100倍，行了吧3岁时，父母和离，我在祖母和婶娘的教导下长大。他们教我的永远是家族利益第一，教我如何高价，如何相敬如宾。我曾以为我这辈子都不稀罕感情，甚至不想要一个家。可如今看着他，看着孩子，我竟惊觉惶恐。命运何其厚待我，给了我权势，竟又给了我这般滚烫的真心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荣安王平易有功，特封其长女为朝和公主，赐封地千户，良田万享，钦此。宁宁，你瞧，连我也沾了你的光，得了皇上的名头。苏州这一遭，周杰若还是个男人，就该记你一辈子。娘，他会的。这一年我18岁，其实我知道，往日成婚1年，我们之间虽好，却总隔着一层看不见的隔阂。我不信他的诺言，他也未必全然懂我的心。可苏州之后，那层隔阂消失了。宁宁，往后余生，我绝不负你。当初提亲时的誓言，你可还记得？此生唯你一人。我也只信王爷一人。我们开始知无不言，只恨时间走得太快。我开始相信，这世上真的有那种万金不换的真情。可我也隐隐有些不安，月满则亏，水满则溢。如今的我，站在了这世间女子所能达到的幸福巅峰，这种圆满，真的能长久吗？恭喜王妃，贺喜王妃，是一对龙凤胎，龙凤呈祥啊！宁宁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来迟了，是我来迟了。这味道不是府里的，也不是我的，
那是年轻女子惯用的春江花月，带着一丝甜腻，一丝挑衅。苏州之喜，我九死一生救他回来。4年来，我以为我修成了这世间唯一的圆满，可原来命运最喜欢在人最哀求坚守的时候，将一切强夺摔碎，何其残忍！是不是很疼？一定很疼。宁宁，别哭了，生下来了，咱以后再也不生了，我再也不要你疼。王爷，没事，没事。宁宁，你别吓我，你怎么笑了？我笑我自己蠢。周静，你口口声声说不要我疼，可最疼的那把刀，现在就握在你手里。我不再只是沈宁，我还是3个孩子的母亲。母亲当年废了父亲，远走扬州，为我挣了一条退路。我现在必须为我的孩子们计深远。母亲，您看，您庇佑在羽翼下的女儿，终于在这一刻长大了。周景，既然你撕碎了情，那从今往后，我沈宁要的只有你手里的权和这王府的命脉。宁宁，皇兄准了本王2个月的假，这段日子本王哪儿也不去，就在这儿陪着你和孩子。王爷厚爱，臣妾受宠若惊。只是外头若有要紧事，王爷切莫耽搁了。什么事能比你坐月子要紧？本王只想守着你们母子。陪我坐月子，是想洗清你身上那股洗不掉的冷香味，还是想借此掩盖你金屋藏娇的罪证？周琦，你这种自虐式的补偿，真让人作。哼，王爷真是体贴，不知道的还以为王爷在外面偷了腥，正回家赎罪呢。岳母大人说笑了，本王一片真心，天地可见。王爷这些日子操劳，这碗参汤是臣妾亲手温的，王爷喝了吧。王爷，臣妾总觉得那只丢了的金钗还在外头，若哪天找到了，您可得亲手帮臣妾拿回来。喝吧，这加了料的汤，会让你这辈子除了我的孩子，再无后顾之忧。宁宁，军中有些急务需出京处理，大约要走7日。王爷公事要紧，路上保重。我和孩子在府里等您。公务，只怕是那个女人的产期到了。周易，这1年来你演的辛苦，我陪你演得更辛苦。探子回报，他去了城郊那处私宅，那里请了全京城最好的接生婆，他要去陪他的外室生产，去全他的情谊。娘，您说男人怎么能一边对着正妻深情告白，一边为外室遮风挡雨？因为他们贪心，既想要名声地位，又想要那点所谓的野趣。宁宁，本王对不起你，可那也是本王的孩子。这孩子骨相清奇，朕甚是喜爱。今日赐名周韵，即日起接回宫中，由太后亲自教养。臣妾待韵儿叩谢陛下圣恩。韵儿入宫，名分已定。周瑾，这只是我为你铺就的登天路，也是送你下地狱的引魂妆。民女阿瑶见过王爷，见过王妃。王爷说今日小世子周岁，特选民女以义妹身份贺喜。你胡闹什么？谁让你出来的？王爷，我这不是想你了吗？听闻王妃姐姐最近在寻这只金钗。王妃姐姐莫怪，这钗子是王爷前些日子见我辛苦，亲手为我戴上的，说是最衬我的肤色。义妹，既然是王爷亲手送的，那本宫自然得好好瞧瞧。哪儿来的乡野村姑？披了件锦绣皮就敢来王府诱引皇妃？这金钗乃我沈家家传，宁宁半年前失窃，
原来是被你这暗杂东西偷了去。王爷，救我！民女不是小偷，还敢狡辩！满身小家子气的廉价冷香，熏得本夫人作呕。来人，将这手脚不干净的毒妇拽往后院，本夫人要亲自审审。夫君，您瞧这事闹的，那只旧差臣妾找了许久，竟不知是夫君拿去送了义妹。宁宁，本王是一时糊涂，是他救过本王的命，本王才……宁宁，只要你不生气，本王立刻把他赶得远远的。你原谅本王这一次，就这一次。夫君快请起，既然是救命恩人，送只钗子又何妨？臣妾怎会真的怪你？原谅，周薇，我要的是你亲手把她捧到我面前，只有离得近了，我才能让你看清你心头的白月光是如何变成一滩令人作呕的烂泥。1年，宁宁，他瞒着你在外面养了那个杰人整整1年，连孩子都抱在怀里了。跟娘走，回扬州或者下江南，咱们沈家有的是钱，娘带你合理，绝不在这暗杂地方受这窝囊气。娘，和离了，我只是个下堂妇。沈家在扬州虽富，但在京城权贵眼中不过是待宰的肥羊。宁宁，你还要留在他身边受辱？受辱？不，我要的是靠山。我是王妃，是韵儿和阿玉的母亲。我若走了，沈家便是无根之木。您在商场上的万贯钱财，分分钟就会被权势瓜分殆尽。可你会活得很累，累过心死。娘，从今天起，这王府就是我的战场。我要的不再是周杰那点虚伪的情，而是这滔天的权。我要握住这权势，让那些敢算计我的死无葬身之地，为我沈家，为你撑起一个谁也动不了的避风港。去告诉王爷，本宫等他来认错。宁宁，苏州荒山野岭，是阿姨舍命救我。本王若不管他们母子，还是人吗？娘，您别怪王爷了，是女儿没福气。宁宁，你为什么这么傻？本王罪该万死。王爷，既然那孩子也是您的骨肉，总流落在外受苦，臣妾这心里也不安，不如接他们入府吧。宁宁，你说真的？你真的愿意接纳他们？臣妾不想让王爷背负薄情寡义的骂名，哪怕为了韵儿和阿玉，臣妾也该容下他们。宁宁，你是这世上最善良的女子，本王发誓，入府后绝不会让他们越过你去。好好好，你好好歇着，我这就去。好好好。宁宁，这苦肉计未免太伤自己。不让他疼到骨子里，他怎么会觉得我受了天大的委屈？接阿衍入府，不过是把猎物关进底下，看着那对母子如何一点点变成我的棋子，最后被你亲手踩进泥潭。王爷，这王府虽大，却不知哪一处才是民女和孩子的安身立命之所。放心，宁宁已经安排妥当，你早点要才好了。妹妹辛苦了，既然入了大门，往后便是一家人。王爷的救命恩人，本宫定会厚待。姐姐大度，我这孩子虽是侧出，却也是王爷的骨肉，总该与世子平起平坐才是。哎呦，主子您可得立起来！
王爷心疼您救命之恩，只要您多吹吹枕边风，这王府的正位指不定是谁的呢。那是自然，沈宁不过有个家世撑着，论情分，他拿什么跟我比？你真由着那人在眼皮底下蹦跶，他那心思都写在脸上了。他以为有救命之恩和孩子就是护身粉，可他不懂，这深宅大院，生下来是本事，养得大才是造化。孙嬷嬷会教他如何变得贪婪，如何去争，如何引起周瑾的厌恶。阿妞，你就尽管闹吧，闹得越大，你和你那私生子死的就越快。王爷最近操劳，也要顾及身体。臣妾昨日听宫里传信，说陛下近来批阅奏章，总会提起王爷在宿州的功绩，连太傅都夸韵儿有先皇之风。皇兄，当真提到了韵儿？还说要亲自见他呢。陛下膝下空虚，皇位承袭之时，朝中早有议论。王爷是陛下的亲弟弟，如今陛下又亲自教养韵儿，这其中的深意，王爷还不明白吗？宁宁，你是本王的福星，若真有那天，你便是这天下最尊贵的女。当今圣上费心隐藏着的儿子，自然继承大统。周易，我给你的这份野心，就是悬在你颈上的断头台。你们这群废物，这点事都办不好。这可是西域进贡的珍珠，王爷宠我，你们这群贱奴竟敢拿刺会糊弄！哎呀，姑娘息怒。本王还在操劳社稷，你却在这奢眠内耗，成何体统？王爷，民女救您时受了那么多苦，花点银子怎么了？您不是要封我做侧妃吗？不知所谓。再去送几箱好的，他要什么给什么，务必让他在王爷面前把那点乡野贪婪暴露得干干净净。男人的温情最怕柴米油盐和欲望横流。阿瑶，你越贪，他那点救命恩情就散得越快。陛下对韵儿当真是疼到了骨子里。昨日传回话来，说韵儿在宫中学业过人，陛下打算亲自贴身玉佩，这可是皇子才有的体面。皇子，那我的孩儿……妹妹莫急，王爷志向远大，定会为那孩子谋个前程。只是如今朝堂盯着紧，这名分的事急不得。您不能这般偏待啊！别的孩子自幼安稳长大，咱们的孩儿也该有个体面安稳的日子。求您为孩子多想几分，给他一个安稳名分。够了！韵儿是嫡长子，被皇兄看中是王府的荣耀，你这般僭越，是想陷本王于不义吗？民女只是担心他的前途。那沈宁面上大度，背地里谁知？不知所谓，本王看你是富贵日子过久了，忘了本分。沈宁，是因为有了那个孩子，你才敢如此高高在上。主子，若那个孩子没了，王爷的希望不就全在咱们小主子身上了吗？对，只要韵儿和阿玉出了事，
周琦只能靠我的儿子。神医，本王近日总觉腰腹沉重，浑身乏力，究竟是怎么回事？王爷，老夫直言，您这是中了虎狼之药，伤了根本。此药阴毒无比，虽能令人一时动情，却会断人子嗣。你说什么？断绝子嗣？本王如日中天，怎会？这毒记载已有2、3年之久，算时间，正是王爷在宿州落难那段日子。想必是有人为了让王爷倾心，在药里下了猛料，坏了您的根基呀！哎呦，竟然是你！你这个蛇蝎心肠的毒妇，为了困住本王，竟敢断我皇室香火！王爷，臣妾从未想过妹妹会如此糊涂。说您真的，那韵儿和阿玉，便是您在这世上唯一的指望。指望？对，只有韵儿那个女人，她害我至死，还妄想她的儿子能得富贵。宁宁，从今天起，本王再也不想见到那对母子。至于韵儿，本王要把这天下最好的都补偿给她。阿妖种下的因，终究成了他的死局。周记，你亲手掐灭了对他最后的温情，而你的命也早已握在我的手中。玉儿，你醒醒！太医呢？都死哪儿去了？玉儿！王爷，刚才玉儿不过是吃了一块偏院送来的如意糕，怎么转眼就成了这样？偏院？还有！说，是谁指使你给世子下毒的？是不是阿姨？王爷饶命！奴婢只是奉命行事。主子说，只要世子没了，王爷的江山就全是咱们小主子的了。韵儿不过是服了假死的避气药，可这嬷嬷身上的证据，却是我亲手放进去的。周姐，当初你为了救命之恩接她入府，如今我也要你亲手为了你的唯一希望，将她送进地狱。这一刀，得由你这个深情之人亲自动手，才最痛快。嬷嬷被沈宁买通了，她是故意栽赃。栽赃？世子中的毒和你当年在宿州给本王下的助兴药一模一样。神医说了，就是那药坏了本王的根基。你为了名分，不惜断了皇室薪火，如今还要杀了本王唯一的指望，
你这蛇蝎毒妇！妹妹，王爷对你百般呵护，连我这正妃都要避让3分。你若想要权势，直说便是，何苦对一个孩子下此毒手？沈宁，是你设局害我！你好恶毒的心！周青，你这个蠢货！你被他玩弄于股掌之中还不自知！闭嘴！宁宁为了保你进府挨了岳母的打，你竟然还敢反咬一口！带下去，关进冷院，严加看管。没有本王的命令，谁也不许放他出来。周琦，你杀了自己的恩人，你会有报应的。沈宁，我在地狱等着你。王爷息怒，保重身体要紧。地狱，阿七，冷院就是你的地狱。接下来，我要看着周记如何一步步把你们母子彻底抹杀。沈夫人，您拨下的50万两白银已分批赏入营中，如今禁卫军中已有30%统领为沈家马首是瞻。钱不是问题，我要的是，若哪天京城生变，这北门与午门的守将必须是我沈家的人。末将明白，皇商沈家便是弟兄们的活命钱。宁宁，暗桩都布好了，禁卫军、京郊大营都有我们的人，只要钱给够，这大周的刀未必只听姓周的。娘辛苦了。靠男人会心碎，靠情爱会心死。唯有握住这钱权，咱们沈家的脊梁才永远不会弯。当年你爹背弃我时，我只求财，如今看你，娘才明白，权才是财德的护身符。周进那傀儡就快派上大用场了。宁宁，皇兄病重，朝中局势不稳，本王如今身边竟只剩你一个真心人了。王爷说哪里话？臣妾与沈家永远是王爷最坚实的后盾。周景，你尽管去做你继位的春秋大梦，这江山我要你亲手打下来，再看着他改姓沈。你以为我是你的避风港？不，我是你亲手养大的修罗。陛下，快传太医！陛下驾崩了！这一天终于来了，大周的旧主已去，新主该由我沈家来立。参见皇上！万岁万岁万万岁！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宁宁，朕登基了，从今往后，你便是大周唯一的皇后。
谢皇上。皇后，那只是个虚衔。周姬，我要的是你身后的龙椅。阿妖，听到了吗？这是封后大典，王爷继位，本宫封后，而你，只是他为了名声不得不囚禁在这儿的一名贱妃。沈宁，你这个毒妇，王爷放过你的，王爷不会放过你的。他会放过我的，因为他现在的江山有一半是姓沈的。内官，你瞧世子这眉眼，这耳后的朱砂痣，为何与朕在苏州见过的那个男人如此形象？皇上息怒，世子乃龙种，定是您看差了。看差了！这次中了那毒，身子一日不如一日，这大周的江山绝不能落入野种手中。去，给朕查！皇上深夜到访，可是为了韵儿的血缘？沈宁，你果然聪明。这是先皇临终前的密诏，记录了韵儿出生时的胎记异象。王爷若不信，大可亲自去验。宁宁，是朕被权势蒙了眼，竟怀疑你。朕在门外站着，求你见朕一面。怀疑就像毒草，一旦种下，只需我稍加浇灌，就能让你自乱阵脚。周景，这一夜的苦是你该受的，而这大周的江山，你很快就守不住了。沈宁，你来看我笑话！我便是死，也要化作厉鬼缠着你和周烨。死？那太便宜你了。你不是想见皇上吗？本宫给你这个机会。韵儿暴病而亡，不得好死。这是什么？我没写过，不是我写的。本宫说你写了，你便是写了。周景，你杀了自己的亲骨肉，那个韵儿根本不是你的种，沈宁才是那个毒妇。我咒他不得好死，咒大周江山断子绝孙。皇上。妹妹定是疯了，才敢如此诅咒皇儿，臣妾心如刀割啊！毒妇，诅咒朕的继承人，坏朕的江山稳固，
你该死！皇上，那是假的，是您栽赃我，是他陷害我。你的存在就是朕一生的耻辱，给朕咽下去！朕。这一段荒诞的背叛，终于由你亲手画上了句号。周静，亲手杀掉自己曾经的救命恩人，这种滋味好受吗？宁宁，何必留他在眼皮底下？斩草除根才是上策，免得日后生出祸端。娘，死太容易了，我要让他顶着皇子的名头，却成一个只知吃喝玩乐、唯唯诺诺的废物，一辈子翻不了身。成儿，以后本宫就是你母后，想吃什么玩什么，尽管跟本宫说，不必害怕。谢母后恩典。阿妖，你拼死争来的荣华，我会亲手毁灭。我要让你的儿子成为大周最清醒的耻辱，一辈子活在别人的鄙夷里。内官，皇后把橙子接去亲自抚养了。是，皇后娘娘大度，说是不能让皇室血脉流落在外，正把四皇子带在身边悉心教导呢。悉心教导，朕没看一眼那孩子，就能想起阿孬是如何害朕，想起朕是如何亲手杀了那个毒妇，日夜不得安宁。你看看你啊，玩了一身泥。什么是泥？皇上瞧，成儿贪玩随性的性子，倒真像王爷当初年少的时候，活泼得很。带走，快把他带走！朕今日不想见他。周记，看着这孩子一天天长大，就是在时时刻刻提醒你曾经的背叛与残忍。这一辈子的精神煎熬才刚刚开始。你永远别想解脱。朕正值壮年，为何批阅不到1个时辰便觉心力交瘁？太医，朕的补药呢？皇上，那是陈年旧疾，须得静养，不可过度劳心伤神，方能慢慢调理。皇上息怒，您龙体要紧，朝中那些琐碎折子，臣妾瞧着心疼，不如由臣妾替您分类批阅，要紧的再呈给您定夺。还是宁宁懂朕，那些老臣成日里啰嗦聒噪，朕确实听得头疼，此事便交由你打理。宁宁，成了。周记那些老部下，这几日被咱们沈家以体恤老臣为名调换了大半，如今各部要害皆是咱们沈家的子弟。周静自诩圣主明君，却不知这权力的根基早已姓了沈。他越是想歇，我就越要让他觉得这天下离不开我沈宁。内官，朕怎么觉得这几日入宫面圣的大臣少了许多？殿中如此空寂，到底是何缘故？皇上，娘娘吩咐了，怕惊扰您养病，
寻常小事都在坤宁宫回了，朝臣奏报也由皇后娘娘先行打理。朕是病了，不是废了！去，把兵部的折子都给朕拿回来，一刻也不能耽误。宁宁，朕今日一起苏州出见。那时你我夫妻同心，朕在瘟疫中九死一生，是你抗旨救了朕。你说，若我们还像那时候一样？皇上说笑了，那时候臣妾救的是夫君，现在臣妾守的是大周的皇上。情分变了，本分没变。情分变了。朕最近发现，朕的亲信不是告老就是外迁，这朝堂快成你沈家的天下了。宁宁，你在试探朕的底线吗？皇上，沈家是您的刀，臣妾是您的盾。臣妾这么做是为了在您龙体欠安时，没人敢翻了天去。难道皇上连臣妾也不信了？信！朕亲手杀了阿毛，断了所有念想，只剩你和韵儿了。你若是骗朕，朕定拉着整个沈家陪葬！皇上多虑了，臣妾早已死在生产那天。现在的沈宁，只想让您的皇位坐得更稳。朕没废，边境不稳，朕要亲自去看看。朕要让所有人知道，这江山还是朕的。沈家势大，朕便从民间选才。这些寒门子弟没有门阀背景，只要朕亲自提拔，他们就是朕最忠诚的刀。皇上，这名册上的前50名，大多受过沈夫人的春风紫助。什么资助？沈夫人早些年在各地广设学堂、修桥补路，这些学子进京赶考的盘缠，皆是从沈家钱庄直取的。他们入京第一件事，便是去坤宁宫叩谢娘娘恩典。沈安，京郊营的调防令已下，以后兵权由你代劳。记住，皇上近来多思，若有乱臣贼子惊扰圣驾，直接拿办。臣等遵命，定不负娘娘厚望。宁宁，周静还在御书房选人呢，他哪里知道这大周的一支笔、一柄刀，如今都要看沈家的脸色。沈宁，朕提拔寒门，你断朕后路；朕调遣亲信，你借刀杀人。你到底要让朕当一个什么样的皇帝？皇上错了，臣妾是想让您当一个万岁的皇帝。只要您好好在养心殿歇着，这江山沈家自会替您守得万事太平。孤家寡人，沉浸在自己的皇宫里，成了你沈家的囚徒。皇上息怒，边境告急的折子已经到了，您不是想亲征吗？臣妾准了。你说什么？
龙凤胎产下当日，王爷服用补汤，成分含秘制蕨子粉。原来不是阿瑶，原来从一开始，朕就掉进了你的温柔陷阱。温柔陷阱。为什么，沈宁？朕当年为了娶你立下重誓，在苏州对你掏心掏肺，你竟在朕的药里下毒。皇上问为什么，那本宫问你，苏州关驿的阿依，周岁宴上的金钗，还有那一年的瞒天过海，又是为什么？若不是你执意如此，我又怎会落得如此下场？你从那时就知道了？皇上以为本宫会等到今日才知晓，宿州关驿那夜，本宫便看清了你的虚伪。10年隐忍，不过是在等一个让你彻底绝望的时刻。皇上，男人的深情总是带着血，你断了我对情爱的念想，我便断了你皇室的香火。这绝子药是皇上欠我的。沈宁，你这个疯子，你竟隐忍至此！疯的是这个世道。皇上，这江山您守不住，臣妾便替您守了。边境告急，朕要御驾亲征，唯有在战场夺回兵权，朕才能真正坐稳这龙椅。皇上万金之举，怎可轻言涉险？臣妾实在舍不得。宁宁，你是怕朕回不来吗？你到底还是在意朕的？臣妾自是盼着皇上平安，既然皇上执意要去，臣妾定会守好后宫，等皇上凯旋。你就这么放他走？他若是在边境招兵买马，倒是个变数。他那副身体早已被绝子药和补汤掏空，经不起半点风霜，御驾亲征，那不过是本宫送他的最后一场大喜。本宫要让他知道，这一路的风霜都是本宫送给他。皇上，要不咱们歇歇？不，继续赶路。只要立功，只要让他永远仰望朕。周颖，带着你那廉价的幻觉上路吧。这大周的千里江山，此后再也不会有你的归途。皇上，皇上，剑上有毒，快传军医！不，朕要回京，朕要见皇后。快发密信回京。宁宁，朕错了，朕把兵权都给你，江山也给你，求你来见朕最后一面，送去坤宁宫，亲手交给他。是，记住，一定要亲手交到沈宁手上，不可转交他人。我相信，他看了这份密信，一定会为我这份深情所动容。他写了什么？无非是些廉价的深情与临终的忏悔。事到如今，他竟还以为本宫会为这些东西动心。周景，这便是你给我的深情。这最后的深情，
还是留给地狱里的阿淤吧。娘娘，皇上御驾亲征，遭遇伏击，流箭入胸，毒性已深入肺腑。皇上临终前疯了般喊着娘娘的名字，求娘娘即刻启程，随奴才去前线见最后一面啊！本宫一非太医，二不通药理，去了前线，除了给将士们平添累赘，还有何用？可那是皇上临终的遗愿啊！皇上说，他只想亲耳听您说一句原谅。原谅？大周的江山社稷比本宫的原谅重要得多。皇上既然御驾亲征，便该死在疆场，全了他一代帝王的名声。他的遗愿，我帮不了。回禀皇上，本宫体弱，受不得颠簸。既然他要见故物，便把这件东西带回去。段钱，他终究是将它还给了朕。宁宁，你连最后一面也不愿给朕吗？皇上保重，娘娘她是体弱。体弱？她是心狠。她让朕带着这根插走，是要朕到地狱里也记着欠她的债。她从未原谅朕。皇上驾崩，娘娘节哀。他走了，走得好。从今天起，这大周再也没人能挡本宫的路。母后，父皇去哪儿了？他去了一个再也不会回来的地方。韵儿，以后这里就是你的，你过俊儿，而母后会替你守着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太后娘娘千岁千千岁！先帝年幼，哀家奉先帝遗诏，暂行垂帘听政之权。即日起，废除旧律，增设女官，大周江山共治天下。大周历代以来，首次由太后摄政掌权的时代，正式拉开帷幕。我们赢了，这大周终于是咱们沈家说了算了。娘，这杯酒祭奠您死去的爱情，也祭奠曾经那个天真的神明。周瑾追求了一辈子的皇权，最后成了我的垫脚石。这权力比任何情爱都要烫手，却也最让人心安。娘，您看，这山河入眼，山再无枷锁。宁宁，你做了我当年想做却不敢做的事。因为我明白，与其求一个男人的真心，
不如求这天下人的畏惧。李大人，3年前你在宿州为王爷遮掩外室行踪，不仅瞒了哀家，还贪没了沈家拨去的赈灾款。你以为先帝去了，这账就消了？太后饶命，臣也是受皇命难为呀！皇命难违，我看你是利令智昏。来人，剥去官服，查抄家产，3族之内永不录用。太后饶命啊！太后！你如今这手段，连娘都觉得心惊。娘，当年帮他隐瞒的人都是扎在我心上的刺，不拔干净，我睡觉都不安稳。京城人称我冷面太后又如何？这皇权只有握得够紧，才没人敢再提荣安王妃4个字。周景，你留下的那些残渣，我会替你清理得干干净净。从此大周朝堂只知有太后沈氏，再无周家的恩宠。娘，这枚令牌您收好，从此大周疆域，您想去哪儿便去哪儿，这皇宫大门永远为您敞开。宁宁，娘在这宫里待得太久，心都快哭了。如今看你坐稳了这江山，娘也想回扬州看看，去看看那断桥残雪，过过属于自己的日子。您尽管去，去寻那真正的快乐，不管是商路还是山水。在这世上，您不仅是太后的母亲，更是沈氏阿宁。这就走了。宁宁，当年我和离时只带走了钱，留你在这深宅受苦。如今看到你翻手为云，娘感慨万千。娘，您教过我，靠男人不如靠钱权。若没有您这些年在外打下的商路暗桩，宁宁也走不到今天。宁宁，你比我活得更痛快，也比我更像一个主宰。娘，去飞吧。这宫墙锁住了我，便绝对不能再拴住您。这一幕恰似他的人生，舍弃了虚无的爱情，放手了至亲的牵绊，坐拥江山，却也甘受孤寂，彻底看透情爱与亲情的真谛。爱情是死物，亲情是归途。如今这天下已定，我终于成了这孤家寡人，也成了这世间最清醒的王。宁宁，你真的来了，救我！别碰他！沈宁，别走！若当年没有救你，你就死在苏州的瘟疫里，全了一世情深的名声，而我也会带着孩子在王府安稳余生。何苦非要看清你这颗狼心？
周瑾，你死在悔恨里，而我活在清醒中。那场宿州的救赎，终究是我这辈子做过最错的决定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楚君周运天资英锐，德才兼备，着吉日亲政，望尔等同心动德，辅佐新君，共保大周江山社稷。儿臣亲政，叩谢母后多年教导。这大周的江山，哀家替你守住了。往后路该怎么走，你要自己看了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16岁入府，20岁封后。这一路走来，这红墙高筑的家，曾是我最恨的牢笼。可如今，这牢笼成了我的天下，没有了周瑾，没有了那些虚伪的情爱算计，我才真正看清了这大周的山河。从此山河入怀，万民皆是归宿，再无周瑾，再无阿瑶。